大家好，我们来聊点有意思的。一种饮料，一种我们可能每天都喝的东西，怎么就能点燃一场改变世界格局的战争呢？听起来不可思议吧？但这事真的发生了。今天我们就来深入聊聊茶叶、白银以及那场著名的鸦片战争。所以说，一个国家对茶叶的狂热，到底是怎么一步步演变成一场国际战争的？我知道啊，这听起来可能有点夸张，但这恰恰就是鸦片战争最核心的问题。当然了，这背后可不仅仅是茶叶那么简单，它其实是一个全球贸易、帝国野心还有毒品成瘾问题交织在一起的一个致命的死结。好的，要想真正看懂这场冲突的来龙去脉啊，咱们得先来算一笔经济账。让我们把时间拨回到19世纪初，你会发现，所有事情的起因其实都源自一个核心问题——白银，或者说的更准确一点，是当时那种巨大的、完全失衡的贸易。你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啊，19世纪初的英国，当时可以说上至王公贵族，下至平民百姓，所有人都对来自中国的茶叶陷入了一种举国上下的痴迷。这可不单单是什么时尚潮流，它已经成了一种全民性的消费习惯，那个需求量简直大得吓人。问题的关键，你看，就像这样展示的一样，完全是失衡的。一边呢是英国在疯狂的进口中国的茶叶、丝绸还有瓷器，可另一边呢，当时的中国基本上是自给自足的，他们对自己需要的东西都能生产，所以对英国的那些工业品，说实话几乎毫无兴趣。结果就是形成了一边倒的贸易逆差。而且啊，还不止这些，当时的清政府还搞了一个非常严格的系统，叫广州体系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所有的对外贸易都必须也只能在广州这一个港口进行，而且你还必须通过官方指定的几个商人来交易。你想想，这种层层限制，对于那些渴望自由贸易的英国商人来说，那得有多 frustrating 啊，简直是备受打击。好了，最关键的一点来了，既然中国不想要英国的商品，那英国人到底用什么来买那么多茶叶呢？答案只有一个，而且是一个让英国人很头疼的答案：白银。这就意味着英国国库里的白银就像开闸的洪水一样，源源不断地流向中国。对当时的英国来说，这简直就是一个巨大的经济黑洞，深不见底。那么，面对白银大量流失的危机，英国商人总得想个办法吧？他们呢，还真就找到了一个解决方案，一个怎么说呢？一个极具争议，甚至可以说有点邪恶的方案。就这引出了我们故事的第二幕，一种能赚钱的毒药。为了扭转这个贸易逆差，为了让白银能重新流回英国，英国东印度公司的商人们想到的办法就是开始往中国大规模的，而且是非法的走私一种新的商品。没错，这种商品就是鸦片。你看，英国商人设计了一个非常巧妙但又极其阴险的贸易闭环，它是这么运作的。第一步，在当时英国控制的印度用很低的成本种植鸦片。第二步，把这些鸦片非法的走私到中国，卖给中国的商人，换回来白银。最后一步，也是最关键的，再用这些从中国赚来的白银，光明正大的去购买中国的茶叶，运回英国。你看，一个看似完美的商业模式就形成了，但它的基础却是毒品贸易。那这个解决方案的后果是什么呢？可以说是灾难性的。你看看图表上这些数字，真的触目惊心。鸦片成瘾问题就像瘟疫一样，在中国蔓延开来。从18世纪20年代的1000万吸食者，到1838年，这个数字飙升到了超过1000万。这已经不单单是白银外流的经济问题了，这意味着无数家庭的破碎，一场极其深重的社会危机已经形成了。那么，当清政府终于意识到这个危机的严重性，下定决心要彻底根除鸦片贸易的时候，好吧，一场冲突就变得不可避免了。于是，我们就进入了第3部分——海上战争，两个帝国的直接碰撞。这句话非常有力量，它来自当时被派到广州去禁烟的钦差大臣林则徐。他直接写信质问维多利亚女王，说你们英国自己是严禁吸食鸦片的，那凭什么用这种毒物来毒害我们中国人民呢？
这句话非常清晰地表明了清政府在禁烟问题上的道义立场，还有他们坚定的决心。事情的导火索发生在1839年，林则徐在虎门销烟，销毁了2万多箱英国人的鸦片。英国就以此为借口，打着什么自由贸易啊、保护财产啊之类的旗号，在1840年派出了一支强大的远征舰队，战争就这么爆发了。但说实话，这是一场实力非常悬殊的战争。仅仅2年后，凭借着绝对的技术优势，英国海军就把清政府逼到了谈判桌前，或者更准确的说，是逼到了一个只能接受条件的桌前。那清朝为什么会输得这么惨呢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技术的鸿沟。你看这个对比就非常清楚了，一边还是传统的木质帆船，得靠风力，用着过时的火炮，而另一边呢是工业革命的产物，蒸汽驱动的铁甲炮舰，配着先进的火炮。这根本就不是一场对等的较量，完全就是一次技术上的降维打击。但是战争的结束并不意味着和平的开始，恰恰相反，它为中国开启了一个充满痛苦的新篇章。这就到了我们最后一部分要讲的不平等条约，以及后来被称为百年国耻的开端。这句话可以说是精准地描述了战后的局面。所谓的谈判，对战败的清政府来说，根本就没有讨价还价的余地，这更像是在接受一份胜利者开出的不容置疑的要求清单。最后签的这个南京条约条款可以说极其苛刻。你看啊，中国不仅要被迫割让香港岛，还要开放5个通商口岸，得支付巨额的赔款，连英国人打仗的军费都得赔，甚至还要废除自己原来的广中贸易体系。这里面的每一条都严重侵犯了中国的主权，而且它就像打开了一个潘多拉魔盒，为后来一系列的不平等条约开了个头。这场战争以及后来发生的一系列事件，在中国历史上被普遍认为是百年国耻的开端。这个词儿描述的就是从1839年鸦片战争开始，一直到1949年新中国成立，这中间100多年的时间里，中国不断遭受外部势力的干预、侵略以及内部的动荡。可以说，这段历史记忆深刻地影响了整个中国的民族心理和世界观。所以，当我们今天回头再看这场由茶叶和白银引发的战争时，真正值得我们思考的问题是，这段被铭记为百年国耻的集体记忆，到底在多大程度上塑造了今天的中国？它又是如何影响着中国如今在世界舞台上的角色、它的雄心和它的决策？也许，想要理解今天的中国，我们就必须先去理解这段历史的分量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。